如果你总觉得自己的脑洞不够大，可能是因为你还没有看过这本书了。 What If？ 哎，翻译过来的名字有点长啊，但是我觉得概括的相当准确，那些古怪又让人忧心的问题。好，那书里面的问题有多古怪呢？哎，比方说这个啊，用一挺向下射击的机枪能够做出一个飞行背包吗？哎，答案竟然是肯定的。咱们不细说啊，就拿书中也举了的例子 ，A4 油珠上面装着的那门 GAU-8 多管机炮来画龙点睛一下。它在全速射击的时候呢，是可以产生接近5吨的后坐力的，相当于是一个5吨的向后的推力了。而 A10 自己搭载的那两台发动机，每台的推力才不过4吨而已。这就意味着啊，要是 A10 上面装着两门 GAU-8， 并同时开火的话，机炮将会赢过引擎，把飞机推着就往后面加速了。所以自然啊，机枪背包的问题是成立的。那么书中的问题又有多让人忧心呢？哎，比如这个啊，如果把地球上所有的人都各自隔离开来，并维持几个星期，能够彻底消灭感冒吗？我觉得咱现在把它换成能够彻底消灭新冠吧，比较合适。那书中的答案，哎，显然是在新冠流行之前写下的，能够反映出现实的情况吗？哎，我只能说啊，很值得大家自己去看啊。这本书每一页的脑洞都深不见底啊，推荐你一定不要错过了。